山陀儿青台海象恶劣，一艘载满矿砂的8倍多级货船不慎于距离台东兰屿西南方19海里搁浅，机舱进水有倾斜情况。海巡署接获通知，立即请空勤总队支援，空勤直升机顺利吊挂19位受困船员送往兰屿机场。目前货轮儿下错固定，由海保署及海巡署派员监控中，获救的19名船员将转交兰屿乡公所、卫生所及移民署等单位办理检疫及临时入境等事宜。